好，修手机找一个没毛病啊，这是一个广东铁子机修的 OPPO A7X 啊，其账号锁，它这个已经被查找手机锁死啊，然后这个电话号码也没用了啊，然后现在密码也不记得了啊，准备把它解锁啊。这款手机要拆机啊，拆机飞线啊，飞线短接，然后进行刷机解锁啊。好，接下来我们第一步啊，先给手机拆机。它这个主板我们已经拆下来了，我们发现这个主板也是手机也是拆过的啊，然后可能是解过锁，也是解过屏幕锁的，但是账号锁它就没办法了啊。然后它这个上面不是有一层那个铜片铜皮那个贴纸嘛，现在都没了啊。然后接下来我们要飞线，不是短接啊，短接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短接的地方在哪里啊？这个手机 A7X 的短接点在这里啊，这个点要接地啊，不能装电池接地。我们现在给它飞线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准备一根起泡线啊，起泡线，然后把它这个点短接接在地上啊，跟地连在一起啊。这个我们已经短接好了啊。所以说是很多人说问我解锁怎么解啊？这个不是解锁没那么简单啊，不是说一个软件一个这个也有工具。很多时候为什么要邮寄解锁，都是因为不可以远程解锁。现在很多手机都远程不了了，都只能邮寄解锁啊，而且你们不可能自己解的，因为要有烙铁啊什么这些你们要会焊，要会拆机啊，你不会拆机的话把手机干废掉啊。好，我们短接好了，我们接下来准备给这个手机连上电脑刷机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它装在机壳里啊，插上数据线。插上数据线以后，我们发现电脑出来一个端口 MTK 的端口啊，这个就是要进刷机模式。好，然后刷机之前我们已经下载了这个刷机包，然后我们准备打开刷机软件刷机啊。这个刷机包要提前下载，这个刷机包有好几个 G 啊，非常大。这一步我们找到这个解压的刷机入文件啊，这个芯片 CPU 的型号 MT6771啊，然后我们点击打开啊，好，这下然后这里就识别到了，然后上面是 A7X A7X， 我们已经加在了刷机包啊，然后我们点这里开始刷机啊。好，现在正在等待设备连接中。好，现在手机正在刷机啊，等待刷完以后我们再开机测试啊。这个可能要多等一下啊，它不是一下子，因为3.多个 G 的系统，一下子是写不进去的啊。我们等待完成啊。OK， 它已经显示刷机完成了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准备这手机开机啊。它这一步我们把飞的线已经拿掉了啊，不要让它短路。然后接下来我们扣好屏幕开机，看账号有没有还在啊。
我们准备开机。好，手机又重新开机了啊，然后我们等待，可能开机有点慢，刷机以后啊，多等一下啊，多等待一下。然后，所以这刷机啊不是那么简单啊，解锁也不是那么简单。现在新款手机不像以前的老款的啊，可以进双清模式把它清掉啊。现在没那么容易了，因为各大手机都在对你们的隐私做一个保护，所以它必须不是轻而易举就可以弄掉的啊。这个我们多等一下啊。所以现在很多刷机得拆机啊。很多粉丝就在问啊，能不能教他？我这个不是教不教的问题，教不了啊，这个是得你们要有工技啊，要有烙铁啊、风枪啊，这工技啊，还要会飞线，手工要好啊。好，这个我们还是再等啊，有点慢，开始开机有点慢啊，我们再等一下。好，已经在开机了啊，多等一下啊，耐心的等待。好，我们准备1分钟激活了，简体中文啊，然后跳过啊，这个跳过，继续啊。好，我们看到啊，这个没有密码了啊，已经没有激活锁密码了啊，我们再跳过啊，这个继续，跳过啊。继续，同意啊，设为新 OPPO 啊 ，OK， 完美刷机啊，完美解账号锁啊，不是说有些机型是下不到刷机包的啊，只有某些机型可以下到刷机包啊。不是所有手机都可以刷机来解锁，有些是得拆机啊，拆字库解。好，这个用编程器解啊，这个就解锁完成了啊，我们装一下机就可以给老铁发货了。感谢这个广东老铁机修，双击关注666啊，需要解锁的可以联系我。